翠花，不好，好像咱们被发现了。嗯，你看什么看？单身狗，连个媳妇都没有。仰着头，泡着澡，舒服一秒是一秒。哎呀，真得劲儿！我说大哥，咱们今天泡澡，别再被发现了。瞧你那怂样，哼，有事大哥给你兜着。嘿，你们几个都卧起来，今天谁去河里泡澡了，如实道来。你看什么看？哼，反正我没去。你行啊，还敢跟我撒谎？你不是喜欢洗澡吗？走，我带你洗澡去。嘿嘿，我不洗了，我不洗了。你不洗了？不行，你给我进去。来，你不是喜欢洗澡吗？你不是喜欢洗澡吗？哼，今天我就给你好好洗洗。哇，这洗个澡怎么还用开水呀、啊？都把我老周的皮烫掉了。嚯，这洗澡就洗澡吧，怎么还给我刮痧呀？哎呦，主人这家伙还真狠，不就去河里洗了个澡吗？这代价太大了，不行，以后我也不能去了。哼，我看还是保命要紧。